当媳妇跟我冷战2天后，饭也不做，外卖只点自己的，我决定用放屁音效整整他，还不理我，那就别怪我了。有人。这是铁心不跟我说话，又开始吃了，给你来个狠。不是你有病吧？这不是吃饭呢，你搁这放这放屁。你不是不搭理我，你和我说话干嘛啊？我放我的屁，你吃你的饭，跟你什么事儿了？不是，那你一直搁旁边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我能吃下去吗？啊？那我肚子里有气，我也不能憋了哎。这么恶心人，你都不能出去放吗？至于啊，吃你的吧。臭死了，我都要吃不下去了。这不吃的挺香吗？这次来个连环屁。你别笑！妈呀，你吃啥玩意儿了啊？我没有夹住啊。你是屁精转世吧？啊，光知道放屁啊，一天放到晚。今儿肚子有点不得劲儿，一人黑啊，天气太冷，冻着了可能。熏死人了，真恶心！你能不能滚出去放？滚出去！你凭什么叫我滚出去呀？啊，你怎么不滚出去呀？行行，我滚行了吗？吃东西也能碰见你这么恶心玩意儿！我他妈来了！你怎么又跟进来了？这个屋空气好，那个屋熏透了。你个屁！你离我远点啊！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真受不了你！再放我打你啊！吃吧，堵不住我在。还真能吃下去。来个狠的。你是不是拿骨头子里了啊？我以为是个霹雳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你怎么这么胡闹你啊？你不能不去厕所了？快点去给我拿点这儿的，我不敢动了。你干啥？给我拿点这儿啊，快点！等会抹他一手黄豆酱。给纸。哎呀！